菌性上呼吸道感染，还真是少见啊！你咳一下，我看我能听懂吗？要上厕所。在陆剧《他为什么依然单身》中，霍建华饰演毒舌的黄金单身汉，在某次整理家里时，竟然被臭袜子给熏到了。干嘛呢？干嘛？以后不要随便玩人家的袜子，知道吗？喂，怎么了？真菌性上呼吸道感染，还真是少见啊！于老师，你这是闻了什么脏东西？袜子？谁的袜子啊？你的袜子这么脏啊？穿几天才洗啊？我真没有想到你是这么一个邋遢的人。叫什么来着？金玉其外，表面光鲜，绣花枕头，还有什么词可以形容啊？归根结底呢，还是因为你长期不注意个人身体，所以导致免疫力下降，因此才会这么容易被感染。不是我说你啊，于老师啊，闻了个袜子你就倒了，你得多脆皮啊！多脏的袜子，你以后你勤快点啊，多洗洗，别闻那袜子。哎呀，知道了知道了，小病不断，大病没有，对吧？你要改设计。他刚才说话了吗？啊？就刚才说的呀。但人家顾医生说了，你平时不注意身体，免疫力低下，你要改设计，你怎么改啊？对呀，你现在的状况根本改不了。你让我接手设计，他不行吧？不是于老师，我知道这是你自己工作室下边的项目，你不想让别人插手。可是现在这问题，那个林姐，我觉得我又行了，要不你让我试试？啊？于老师说我行。我就想知道一下哈，你是怎么读懂他说的这些意思的？别管。于老师也是这么说的。渴了，哎，我去给你倒水啊。要不你咳一下，我看看我能不能听懂。要上厕所。哎呦，快！验收对。这期剪完了，就只有你一个人短音剪完了，我们都是声音在后面。我就望天望地望左望右。渴了，哎，我去给你倒水啊。你咳一下，我看我能听懂吗？要上厕所。